今天是我们 RIWAY 2018年最后一季的终极领袖表扬大会。今天这一场表扬大会很与众不同，跟我们以往过去这么多年的表扬大会不一样。今天基本上可以算是一种庆祝会。今天这一场是做给在座每一个人的。在这里允许我宣布，2018年 RIWAY International 终极的庆祝会现在正式开始。每个人的心中都有一个不一样的 RIWAY， 在我的心里 RIWAY 它就是一个家，梦想一定要有，而且要大，因为我们的人生只有来这个世界一次。今天来到 RIWAY， 用你的眼睛来看一下到底它是什么公司，只要你跟你就可以做到。会出现骄傲的翅膀，苦和喜一起同享，给世界一个意外，荣耀和光辉终于让我找到。如果你想要开创一番属于自己的事业，那么遇到 RIWAY 就是你天大的福气。如果在这样一场这么震撼人心的一场表扬大会还不能够激发到你的梦想，我不知道还有什么东西能够激发到你。Kesuksesan yang paling indah adalah mencapai sebuah hasil tadinya diragukan oleh orang lain.2019年将会是 RIWAY 崭新的一年，崭新的第一年。接着下来的 RIWAY 应该会让你们更加的受不了，应该会更加的精彩，应该会更加的振奋人心。